聊天室不要闹好棒是好，我们今天就选择做吧台。你要做吧台呢，其实有一个好处就是你可以跟老板聊天，但是老板可能不会想跟你们聊天。那也可以选择跟就是店里面的妹子聊天，他们店里面妹子都很可爱，但妹子也或许不想跟你们聊天。OK， 还没吃饭前，不能去港这样。那、等下吃饭后就不能去港这样。食材其实还蛮好。Hello， 这是我们的老板。老板为什么会选择？你知道我们毕竟青浦也算是一个荒凉的地带，那怎么会选择在青浦开这家餐厅？这边也是因为吃的也很少，吃的对吃的真的很少。对，然后再加上说这边的地点环境觉得还不错，地点环境还不错，然后好吃的环境都还不错。那其实。你店里的摆设其实它有点像咖啡厅，或有点现代。那这个构想是从哪里来的？我们本来就是要做多元，但是想说跳脱一下以往多的装潢性的感觉。因为像我就是一个非常挑剔的人，我唯一不挑的就是聊天室的肥仔。没有啦，开玩笑的。我是一个非常挑剔的人，然后我第一次来到这边，我都觉得他其实细节都做得很好。我觉得老板刚刚所说的，应该是要拥有自己的风格。比较重要，这样。现在都是觉得要自己，它就有一点像那种日式的感觉，然后你自己可以放酒的感觉。然后他说：“我爱的是肉，我爱的是肉，这不就跟聊天室一样吗？你们爱的也是肉吧？”不好意思，姐姐年纪有点大。好，谢谢你。不能点店员的 LINE， 你看他长不长得像。我觉得刚点餐的妹妹好可爱哦，很漂亮。她的菜啊，非常的干净，是非常非常非常的干净，这是我觉得很厉害的一点。因为我去过所有的火锅店呢，基本上你没有看到菜这么干净的。我看到非常新鲜，非常干净，光看那个白菜就知道了。遮后面，这样吗？遮后面不就遮住我了？哈。不好意思，我今天忘了我要温柔。我们请，然后我们坐一下，那我们拿起来给大家尝一下。好，这是它的前菜，它前菜很特别。前面是 quinoa， 你们知道什么是 quinoa 吗？ quinoa 就是，你不要跑，不要跑，我还没介绍完。我先讲一下，然后你帮我介绍。quinoa 是藜麦，你知道藜麦，然后再加上中间他们特调的，中间这个是和风沙拉，然后在旁边是干贝唇哦，干贝唇。这个酱料也是你们特调的吗？就是里面是什么东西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再加上就是我们特色酱油。你平常我在打游戏吗？有。玩什么游戏？传说对决。好，那谢谢，知道了。我们慢慢的介绍，好，慢慢的，因为每次一天到晚快，一天到晚快跟什么样？聊天室整个火起来是什么态度？我也不知道你是什么态度，一天到晚快是什么意思？拍妹妹不要阿姨了。你们最好给我看长长。上一上这是猪梅花哦，这是猪梅花，对，然后这是和牛嫩煎。好，来，我先给你们看这个猪梅花，现点现切，现点现切，所以有时候要等一下哦。有没有？然后就是看到你们自己有没有觉得很开心？又开玩笑的啦，哎呦，这个嫩煎呢是比较瘦的部位哦，属于比较瘦的部位这样子。然后老板，我们想要请问一下，你们的青菜为什么可以这么的干净呢？其实我们青菜都会去挑选，挑选，而且就是说我们来的话都会把它洗澡，洗澡完之后我们会用一个洗菜粉，洗菜粉，洗完澡再用洗菜粉，它也算是一个天然的一个素，可以洗去一些农药。哦，好，我们看一下这个海鲜有多么的肥美哈，有看到？我们应该这样。
样看肉眼看都可以看到非常不错。嗯，好鲜哦！你知道比什么还鲜吗？比辅助还鲜，就这么说。这间店叫这个五五帕锅五，好不好？五五帕，结果店里只有35个帕。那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叫五帕，为什么会叫五五帕呢？因为帕就是锅锅的意思，帕锅的意思。嗯，呀，那为什么叫五五呢？其实我们当时是觉得我们是有伴啊，然后有五个伙伴。哦，有五个伙，人家是有五个伙伴呐、啊。然后再来是说，我们这家店刚好的店名，店的号码是。哦，这家店刚好是55号，所以叫五五帕。请问你们汤底是用什么汤底？昆布吗？昆布、柴鱼还有一些蔬果。昆布、柴鱼还有蔬果。对。我刘海发生什么事？随便洗头吗？我昨天看起来是会洗头的人吗？那你要让我在店里面讲说我没洗，好不好？可以吗？这可以不要这样吗？稍微烫一下的肉，然后就算烫完之后呢，它的肉质还是它的厚度依旧是可以看得到的。这个是你试看一下，哦，这是松板猪，这是现在老板拿出来就是松板猪，然后它是顶级牛小排，它油花算蛮厉害的。不行了，融化吗？入口即化。我感受一下。我跟你讲，我吃到不好吃的东西，我脸色一定很臭。我还是会吃下去，我也还是会吃完，但我脸色一定很糟。但是，你是很会吃牛肉的。好，你可以大声点跟他们讲，你不要你对着碗讲好不好？我对干爹是不是太凶了？好，没关系。来，我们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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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太危险。请讲。就是想要问题啊，可是它的油花不会。不会像你如果一卖出来的样子，就是会很油，你吃起来会很腻，但是入口是顺。你的意思是说，就感觉有点像偏菜，不像聊天室。对，你没有这样讲。我要去爬。吃一口，像你爱吃。这个自己表现好像是食材性最爽啊，香味又清新。我把第一次发出来热腾腾的浓郁干醇，绝对没错。这种像我们的鲈鱼，看到非常的新鲜。光年姐，海鲜的价位比较高，但是你不要怎么吃？妹妹单身吗？恩惠，请问一下，你单身吗？他单身，那你们不要来这边吵人家，我跟你讲哦，我们就一个个抓出来打的。好，谢谢你，麻烦你了。你们就是抖内这么大声干嘛？老板，请问一下，在这边打工的条件是什么？你要满至少满17岁、16岁都可以。16、17就可以打工了吗？可以啊。哦。但是基本上父母要同意。哦，父母的同意。对。啊，这样就可以了吗？是啊。再要挑选，比如说，店员妹妹，我爱你啾啾，比较恶心好不好？他说店员妹妹，我爱你啾啾。你看我等下怎么啾啾？通常啊，像你是高中这样子，16，那多少16岁的妹子喜欢的男生，他们是长什么样？学校的？可能有学弟。哦，你也不可以说，哎，他比大我比你小，其实就觉得感觉 OK。那16岁是可以交男朋友吗？我觉得可能还要在大学会，大学会比较稳定一点。对，我们甜甜已经上来了，然后甜甜有这个手工鲜草冻啊，手工鲜草冻呢，我先吃一口给大家看看。它就是手工鲜草冻，没有太特别。不是，我们实话也要讲。然后它的黑糖花生，它是花生。今天这一摊就到这边结束啦。如果你有喜欢或者有兴趣的话呢，你可以来这边。啊，来这边不用说是因为天菜来的，没关系，低调就好了。
我们今天的地方是五五 Park， 在桃园新埔大园国际高中的正对面。對，大园国际高中正对面啊，给大家再看一下，非常特别一间餐厅。如果大家喜欢的话，下次也可以自己来或者带家人来也没关系，可以跟我分享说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，好不好？大家拜拜。谢谢，拜拜。老板阿菜正不正？这一定要回答。超级正，是不是？开玩笑，聊天室说傻了。拜拜。